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我想讲一下这个 Hamilton Beach 的电动绞油机。它的开关在右下边，然后这个黑色的大大的按钮，这些就是买来的时候有的东西。这个是绞油机的第一个零件，你每次用的时候就先把这个先装上去。我现在就装给你看，把它从右边转到中间，再把这第二个零件摆到它里面去。再放这个刀片，然后再摆一个这个圆片，这是看你要那个绞肉多大力了，这个是已经是最大力的一个。再把它关起来。我现在把它那个盘子摆上去。这个白色的棍子是用来你放釉的时候就把那个釉塞进去的。这个是用来灌香肠用的。这片圆片是能绞出最细的釉粒，它是最后一个零件了。按一下左边这里就是开，按中间这里就是关。我已经把釉切好了，你要把那些釉切成比它那个孔小一点。你每次把釉放进去之后，一定要用它那个白色胶的棍子把那个釉塞下去，这样子绞釉才会出来。我今天准备做那个云吞，所以我用那个圆片是那个细粒的，它做出来就是比较细的那个釉粒。我觉得这个 Hamilton Beach 的绞釉机器是蛮好用的，清洗也很简单，你就把它这些零件全部拆下来，然后呢就用肥皂跟水洗干净就可以了。它把全部的釉搅好了，就可以把它关掉了。
我现在要把它拆开，拿去洗。先把它这个转开。拿走那个圆片。再拿走它那个刀片。再把里面这个拿出来。我先把它电线拔掉，然后把它上面那个盘子拿下来，再用一只手按着它白色按钮按进去，然后向右转，就把这个拿下来了。我已经把这些零件洗干净了，希望你们喜欢这个视频，请订阅我的频道哟，谢谢，拜拜。